谢谢你，卡罗琳。总统一直坚称他现在负责委内瑞拉的事务，但德尔西·罗德里格斯表示，委内瑞拉政府管理自己的国家，没有其他人。他说，引用他的话，没有外部势力在治理委内瑞拉，那么到底是谁在负责呢？让我把话说清楚，这是我回来以后第一次在讲台上谈论委内瑞拉，也是自从我们美国军队执行了那次历史性的极其成功的军事行动和执法行动以来，你们都看到了，全世界在上周也目睹了在美国军队的技能实力，以及在这位总统领导下，我们国家的力量正向世界其他国家充分展示。我们来澄清一下事实，世界上没有其他军队能够完成这次行动，世界上没有其他总统，或者说在我们国家的历史上，没有其他总统有勇气授权执行这样的任务。我认为世界已经注意到，美国真正回来了。关于委内瑞拉，川普政府，由卢比奥国务卿、副总统和总统的整个国家安全团队领导，正在与委内瑞拉的临时当局保持密切联系。我们显然现在对委内瑞拉的临时当局拥有最大的影响力，而且总统已经非常明确地表示，这是一个位于西半球跳进美国的国家，他将不再向美利坚合众国输送非法毒品，他将不再像过去那样输送和贩运非法人口以及犯罪集团来杀害美国公民，而且总统正在全面推行他的以实力求和平的外交政策议程，所以我们正在继续与临时当局保持密切协调。他们的决定将继续由美利坚合众国来主导。只有一个后续问题，当你谈到那种影响力的时候，委内瑞拉政府是否已完全承诺无限期的将其石油移交给美国？如果他们不这样做，会发生什么？好的，正如你们所看到的，总统昨晚宣布，这是一项协议，这是总统和他的团队与委内瑞拉临时当局达成的一项协议。这将造福美国人民和委内瑞拉人民。赖特部长和能源部正在与临时当局以及私营石油业合作，以执行这项历史性的能源协议。这项协议不仅对美国有利，还将重振美国和委内瑞拉的繁荣、安全和保障。埃德。接着关于石油的这部分，3000万到5000万桶石油，这具体将如何运作？你们是要把它从委内瑞拉运到美国吗？是的。然后呢？确实如此。那么，埃德迪，如你所知，就像总统昨晚宣布的，这是被制裁的石油。由于美利坚合众国实施的有效隔离，这些石油基本上一直存放在桶里，停留在船上。而这些临时当局已经同意向美国释放这些石油，所以它很快就会运抵我们这里。美国政府已经开始在全球市场上销售委内瑞拉原油，以造福美国，并且已经与世界领先的商品销售商和主要银行合作，执行并为这些原油和产品销售提供财政支持。委内瑞拉原油和产品销售的所有收益将首先存入由美国控制的，在全球范围内得到认可的银行账户中，以确保最终收益分配的合法性和完整性。这些资金将根据美国政府的决定，用于造福美国人民和委内瑞拉人民。听起来这需要私营部门的参与，以及石油行业和银行业的同意。是的，就在此刻，有很多私营部门正在参与。正如你所知道的，我们的能源部长赖特，他正在负责这个大项目。今天在佛罗里达州会见一些石油高管，而且我们之前也确认了，他们本周晚些时候也会在白宫，所以他们非常渴望投资。他们对这些机会很感兴趣。赖特部长在石油和能源方面是一个知识非常渊博的人，他是这份工作的最佳人选。好的，请说。所以接着谈谈石油的这个话题，变3000万到5000万桶，如果你愿意的话，这只是第一批。那之后呢？石油方面接下来会怎么样？我不会抢先透露总统和他的团队目前正在与临时当局讨论的计划，但请放心。卢比奥国务卿和整个团队正在努力制定一个长期计划，而这只是你们大家看到的第一个行动。埃德，谢谢卡罗琳。为了让这些石油公司在委内瑞拉投资数十亿，美国将如何确保他们的工人在委内瑞拉的安全呢？会不会有军队介入？
目前，如你们所知，委内瑞拉没有地面部队，总统当然保留在必要时使用美国军队的权利，这不是他想做的事。外交永远是首选。正如你们所看到的，他曾与尼古拉斯·马杜罗尝试过外交，但不幸的是，他是一个非法的独裁者，一个不认真的人。因此，川普总统授权了这次执法行动。现在，尼古拉斯·马杜罗正坐在纽约的一个牢房里，所以总统当然会做符合美国人民最佳利益的事情，这其中也包括我们能源和石油行业的工人。在明天会议上，总统会向那些石油高管传达什么信息？他自己又想听到什么呢？会议是在星期五，这只是一次为了讨论这些石油公司目前面临的巨大机遇的会议。斯蒂芬，谢谢你，卡罗琳。再次恭喜你。昨天《纽约客》有一篇关于副总统的报道，他质疑了副总统在委内瑞拉问题上明显缺席。副标题问道：副总统被排除在委内瑞拉的行动之外，是出于他的反干预主义思想，还是政治考量？您能否谈谈副总统在委内瑞拉政策中的角色？我确实看到了《纽约客》的那个报道。坦白说，我笑出了声，因为很明显，那是一份虚假的报道，试图在总统和他的团队之间制造不信任和分裂。让我明确一点，副总统一直参与所有的政策，他是总统在所有政策事务上的得力助手，包括委内瑞拉政策。他当然从一开始就知情并深度参与了这次行动。在那个行动当晚，他通过安全通信，在另一个地点在场，以避免损害这次任务的行动保密性。这对于确保这次任务能够成功执行而不危及我们的部队来说，是极其重要的。美国最近扣押了一艘油轮，俄罗斯曾明确要求美国不要扣押那艘油轮。那么，这个行动是否会增加与俄罗斯发生更大冲突的风险？我相信你指的是今天早上被扣押的贝拉1号油轮。司法部和国土安全部与战争部协调，今天早上宣布了这次扣押，原因是违反了美国的制裁。我在新年前曾在这个讲台上谈论过我们制裁政策的执行情况。本届政府将全面执行美国的制裁政策。这艘船今天早上在北大西洋被扣押，是根据美国联邦法院在追踪后发出的一份逮捕令执行的。这是一艘委内瑞拉的影子船队船只，曾运输受制裁的石油。在这位总统的领导下，美利坚合众国不会容忍这种行为。我还要补充一点，这艘船有司法扣押令，船员，这意味着船员现在可能因任何适用的联邦法律违规行为而面临起诉。如果必要，他们将被带到美国接受此类起诉。凯利。卡罗琳，祝你新年快乐！谢谢你。我想快速和你谈谈几件事。第一个问题是关于委内瑞拉人民的，如你所知，这里大约有800万委内瑞拉人，其中一些人在街上庆祝，在当地也有委内瑞拉人，他们担心自己的安全。川普政府正在做些什么来帮助委内瑞拉人民了解，他们在这场过渡中会是安全的？我认为这位总统实际上兑现了美国长期以来的承诺，也就是两党共同承诺推翻非法的马杜罗政权。这一事实应该能让委内瑞拉人民以及那些为了更好的生活而逃离这个共产主义政权来到美国的委内瑞拉裔美国人感到安心。这表明这位总统是认真对待推翻非法政权的，并且也认真对待确保美国安全，包括委内瑞拉裔美国人民安全的。我还要补充一点，这不仅仅是共和党人和川普总统长期以来一直在谈论的，也是民主党人所倡导的。在2020年，查克·舒默曾说，当时川普总统并没有终结马杜罗政权。马杜罗政权今天比总统上任时更加强大，更加根深蒂固。现在你听到查克·舒默在外面说，这是鲁莽的，美国人民和委内瑞拉人民应该感到恐惧。但这正是查克·舒默长期以来所倡导的。参议员克里斯·范霍伦也是一样，曾说美国将利用其影响力推动谈判，以过渡到一个真正民选的领导人。这是在拜登总统任期内。我们知道马杜罗和他的亲信不想悄悄地消失，美国需要努力加大压力。现在，霍伦参议员却说，
摆脱尼古拉斯·马杜罗是一种非法的战争行为，所以这里的虚伪真是令人震惊。感谢你给我机会指出这一点，凯特兰。我的意思是，抱歉，请继续。是的。有报道说，本届政府要求委内瑞拉切断与中国、俄罗斯、伊朗和古巴的联系。您能证实这个说法吗？您能确认吗？那些要求是在一次机密简报中提出的，是由卢比奥国务卿提出的。我知道这些机密简报中有很多泄密，所以我不会证实，不会否认，也不会深入讨论国务卿在机密场合对国会议员说过什么。但是，我认为本届政府已经向委内瑞拉的临时当局明确表示，这里是西半球，而且在这位总统的领导下，美国的支配地位将继续下去。关于格陵兰岛的话题，如果我能问一下，也有报道称美国可能会购买格陵兰岛作为摆在桌面上的一个潜在选项，这样的提议会是什么样子？在金钱方面，您能提供任何细节吗？好的，这件事情目前总统和他的国家安全团队正在积极讨论。我想指出的是，美国收购格陵兰岛并不是一个新想法，早在1800年代就有总统表示，这对于美国的国家安全是有利的。总统对你们所有人以及全世界都非常坦诚和明确，他认为这符合美国的最佳利益，可以威慑俄罗斯和中国在北极地区的侵略行为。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他的团队目前正在讨论潜在的收购会是什么样子。卡罗琳，谢谢你。关于格陵兰的问题，为什么不排除通过军事力量夺取它呢？我知道过去的总统和领导人经常会排除一些可能性，他们也经常非常公开地纳入一些可能性，并且基本上是向全世界，不仅仅是我们的盟友，而且更糟糕的是向我们的对手广播他们的外交政策策略。这不是这位总统会做的事。对于川普总统来说，当他审视什么最符合美国的最佳利益时，所有的选项都始终摆在桌面上。但我只想说，总统的首选始终是外交。再看看委内瑞拉，他曾努力尝试与尼古拉斯·马杜罗达成一项好的协议，并且告诉他，如果你不接受这样的协议，我将动用美国军队，而你不会喜欢那样。看看后来发生了什么。关于伊朗，总统也说了同样的话，对吗？他曾努力尝试，希望与伊朗政权就其核能力达成一项协议，他们不感兴趣，所以午夜铁锤行动发生了。这是在这位总司令领导下又一次显著的军事成功。所以，总统保持他的选项开放，但外交始终是首选。很快补充问一下，总统是否承认丹麦王国对格陵兰的所有权？因为有一些共和党参议员质疑丹麦对格陵兰的主张，总统是否和他们站在同一阵营，质疑其合法性呢？我没有亲自听他质疑过这个，下次你有机会时可以直接问他。委内瑞拉的制裁正在被解除，我们得解除一些制裁，让石油进来。你能简单谈谈这个吗？是的，美国正在有选择地解除制裁，以便让委内瑞拉的原油和石油产品能够运输并销售到全球市场。卡罗琳，谢谢。有一些来自委内瑞拉的报道说，该国领导人正在镇压民众，特别是压制公众表达对马杜罗下台的支持。这种行为是否是总统愿意看到的？总统希望这些领导人如何对待民众？这不符合总统的期望。我会请总统的国安团队就此发言，他们对此非常清楚，并正在密切关注。凯利，允罗有2个问题，第一个是关于被扣押的船只贝拉号和索菲亚号，您能告诉我们他们将驶向何处吗？船上现有的货物会怎么处理？另外，您提到了相关人员可能面临起诉，这是我的一个问题。另外，关于安妮提出的问题，我也想问美国政府是否认为临时政权应该释放所有政治意见人士和囚犯，并释放并送回被拘留的美国人。
关于这个问题，我个人没有和总统谈论过，所以我会让他来回答。我今天不想在这个讲台上就委内瑞拉问题制定新的政策。至于你提到的2艘船，我跟你谈过，贝拉号。今天早上还有另一艘船，索菲亚号，它在与战争部和国土安全部的协调下被截获。这是一艘无国籍的、受制裁的幽灵船队的油轮，而且这次行动没有发生任何意外。这艘船在国际水域作业，并在加勒比海进行非法活动。美国海岸警卫队正在护送索菲亚号前往美国进行最终处置。直接回答你的问题。凯利，这是通过南方之矛行动进行的。战争部在打击西半球非法活动的任务上坚定不移，正如总统反复声明的，我们将保卫我们的国土，并在美洲各地恢复安全和力量。大莎，请提问。谢谢卡罗琳，新年快乐。谢谢。我有2个问题，一个关于委内瑞拉，一个关于格陵兰。你们在讲台上多次称委内瑞拉的现任领导层为临时领导层，共和党和民主党都表示希望在委内瑞拉举行选举。总统曾说过，现在这样做还为时过早，但委内瑞拉的选举是否有时间表？例如，他是否致力于在今年看到选举的举行？你刚才说总统已经回答了那个问题，所以我将重申总统现在已经对你们大家说过几次的话，那就是现在为委内瑞拉的选举制定时间表，时机还不成熟，为时过早。关于格陵兰，塔罗琳，你刚才和杰奎谈到了外交优先，对吗？丹麦人一再表示，他们愿意就总统的所有担忧进行合作，无论是增加军队、矿产开采权，还是情报共享。为什么总统觉得他需要拥有格陵兰，并发出可能军事行动的威胁？而这本来可以通过外交来实现呢？萨莎，谁说幕后没有在进行外交呢？我的意思是 ，A， 总统对外交很感兴趣，他的国安团队也是如此，他总是愿意接听每个人的电话，倾听他们的担忧。但总统是美利坚合众国的总统，他总是会非常明确地表达，他认为什么是符合我们国家的最佳利益的。谢谢你，卡罗琳。我有一个关于委内瑞拉的问题，然后我还想问关于明尼苏达州和蒂姆沃尔兹的问题。关于委内瑞拉，我想知道，如果该国局势有所改善，本届政府是否希望开始将更多委内瑞拉移民遣返回国，或者让他们自行离境？就我而言，川普政府和国土安全部的政策没有改变，所有在美国非法居留的都将面临遣返。我想补充的是关于我们为何走到这一步。总统在竞选期间向美国民众明确表示，这也是他们以压倒性优势再次将他选回这个职位的原因之一。那就是他不仅要打击外国贩毒集团，而且他不会袖手旁观，任由委内瑞拉的非法政权将非法罪犯、帮派成员、强奸犯和杀人犯送往我们国家。在前一届政府和总统任期内，这种情况发生了数千次，因此上周进行的这次行动，没有什么比这更能体现美国优先了。我想提醒在座的各位，有像乔斯林·内格雷特这样的无辜美国人，死于马杜罗政权派来的危险的委内瑞拉罪犯之手。自去年1月20日川普总统上任以来，这一直是他整个政策的指导原则。卡罗琳，关于明尼苏达州的州长蒂姆·沃尔兹，联邦政府是否认为他退出州长竞选，是因为他可能正在接受刑事调查？我不知道是否存在刑事调查，如果存在，说实话，我在这里也无法对此发表评论。但我认为蒂姆·沃尔兹退出竞选，可能是因为他意识到自己不再拥有本州人民的支持，这真是一个惊人的衰落。考虑到大约1年前，他还是民主党竞选名单上的2号人物。当谈到明尼苏达州时，我们看到的欺诈行为，大规模的欺诈行为确实令人震惊，这是令人发指的。我鼓励在座的每一位记者都去明尼苏达州亲自报道此事。至于川普政府，我们的官员几乎每天都在当地。诺姆部长昨天就在那里，贝森部长本周晚些时候也将前往那里讨论欺诈问题，并就这个话题举行一次圆桌会议。
我只想向大家提供一个最新情况。迄今为止，司法部已在多起医疗补助欺诈及相关案件项目中，共起诉了98名被告，其中64人被定罪。被指控的98人中有85人是索马里裔。司法部还发出了超过1700份传票，执行了130多份搜查令。他们现在还在当地办公室，增加了更多的律师。以应对案件流量，国土安全部正在当地挨家挨户地进行大规模刑事和国土安全调查局的调查。他们还向明尼阿波利斯派出了大约2000名特工，协助执法和移民执法。正如我所说，诺姆部长昨天就在当地。卫生与公众服务部也已开始要求全国所有育儿相关款项提供理由和照片证据，并且他们要求明尼苏达州对所有育儿中心进行全面审计。他们还冻结了拨给明尼苏达州的1亿8500万美元资金，而且，刚刚在这里的奥兹医生也通知了沃尔兹州长，他们将开始审计医疗补助接受者，并暂停支付基于浪费、欺诈和滥用的索赔款项。劳工部也正在对明尼苏达州的失业计划进行有针对性的审查。农业部要求明尼苏达州对补充营养援助计划接受者进行重新认证。住房和城市发展部也已对公共住房展开调查。小企业管理局也暂停了近7000名借款人的资格，因为他们可能涉嫌欺诈。所以，有了这一切，请大家放心，整个政府全力以赴的努力旨在查明真相，并确保明尼苏达州的纳税人不会被欺诈。而且，这不仅仅是明尼苏达州，全国任何发生欺诈的州都会如此。我们正在保护守法纳税的美国公民。菲尔。谢谢你，卡罗琳。只是想跟进一下格陵兰岛的这个问题，已经有一些现行的条约赋予了美国进入这个岛屿的权利，他们可以在那里建造和维护军事基地，我们可以在岛上驻扎人员，美国控制着着陆、起飞、停泊等等。所以我很好奇，你能不能向美国民众具体说明一下，如果美国控制了格陵兰岛，它会获得哪些目前还没有的权利呢？美国将能更多地控制北极地区，并且确保中国和俄罗斯以及我们的对手不能在这个非常重要和具有战略意义的地区继续他们的侵略行为。还有许多其他的好处。总统和他的国家安全团队目前正在讨论这些。杰夫，我再给你一个问题，请。这是一个关于外交政策的宏观问题，你是否担心由于扣押油轮，美国与俄罗斯的紧张关系会加剧？还有美国在委内瑞拉的行动会如何影响与中国的持续关系，以及总统与习近平主席的关系？我认为总统与俄罗斯的普京总统以及中国的习主席都保持着非常开放、真诚和良好的关系。正如你所知，他自大约1年前上任以来，已经与他们多次交谈。我相信这些个人关系将会继续下去，但对于总统和美国来说，他将执行对美利坚合众国最有利的政策。关于这些扣押船只的事件，这意味着要对所有非法运输石油的幽灵船队的船只实施禁运，并且只有由美国认定的合法商业活动才会被允许。这是为了回答你早些时候的问题，瑞秋。这是本届政府的政策，总统并不害怕实施它。请继续。一个更宏观的问题，我的最后一个问题，我记得在总统任期的最初阶段，我问过他是否致力于第5条款和北约，他回答说是的。那么他对北约的立场或承诺改变了吗？你看到他今天早些时候的声明了吗？他说我们将永远支持北约，即使他们不为我们着想。我认为这直接回答了你的问题。是的。接着，杰夫刚才说的，总统是否会承诺，如果任何北约成员国受到攻击，美国都会履行承诺？再说一次，总统今天早上在电视上看到你们各位的报道后，亲自直接回应了这个问题。他明确表示，我们永远都会支持北约，即使他们没有公平对待美国，而且他们确实没有公平对待我们。他们最终还是因这位总统的要求增加了国防开支，但这只是因为这位总统他们才这么做的。迈克尔，请。谢谢你，卡罗琳，新年快乐，恭喜你。
如果可以的话，我有2个问题，一个关于医疗保健，一个关于墨西哥。关于医疗保健，总统说他希望共和党人能在海德修正案上保持灵活，以便通过医疗保健立法。白宫对那些认为联邦堕胎资金违背他们价值观的反对堕胎的选民有什么信息？总统并没有改变本届政府的政策，是川普总统签署了一项保护海德修正案的行政命令。正是川普政府在多个方面采取了多项行动，以确保纳税人的钱不会资助堕胎行为。总统昨天说的是共和党人，坦率地说，民主党人也一样，需要表现出更多的灵活性，这样我们才能在医疗保健问题上真正取得一些进展。共和党人有很多很棒的想法，总统本人，正如我们之前谈到的，已经启动了这项最惠国药品定价倡议，并与大型制药公司达成了很好的协议。他希望看到共和党人，如果民主党人也愿意的话，将这些行政命令编纂成法律，这样这些好的协议就能保留下来，这些价格也能在这个总统和这位首席谈判者离开后继续降低。总统谈了很多关于健康储蓄账户，以及将更多的钱返还给医疗保健消费者，而不是这些大型保险公司的事。他对这些公司也一直非常直言不讳和强硬。我想你会直接从他那里看到和听到更多关于这个问题的消息，所以他希望看到国会在医疗保健方面有所作为，这就是他昨天强调的重点。海莉，川普总统说，贩毒集团正在掌控墨西哥，他希望看到墨西哥总统克劳迪亚·辛鲍姆采取什么行动来证明他能够掌控那个国家和那些贩毒集团。白宫是否认为他能够在没有美国干预的情况下做到这一点？我认为总统当时的谈话是开诚布公、非常坦率的，谈论的是墨西哥当地的实际情况。海莉。卡罗琳，新年快乐！我想问你关于那艘被扣押的邮轮贝拉号，在此之前有报道说俄罗斯曾派出一艘潜艇护送它，美军有没有和那艘潜艇发生任何接触？在登船之前有没有使用俄罗斯的冲突降级热线？再次强调，这是一艘委内瑞拉的幽灵船队船只，它运输了受制裁的石油。这艘船在悬挂虚假旗帜后被认定为无国籍，而且它背负着司法扣押令，这就是为什么船员将面临起诉。玛丽。谢谢卡罗琳。关于哥伦比亚总统在周末谈到的，并表示他会考虑在那里采取行动。哥伦比亚总统是否应该很快就期待三角洲特种部队的到来呢？然后我还有一个关于加州的问题要问。这个问题不合适由我来回答或者介入。下一个问题，关于加州，你能否透露更多关于欺诈调查的信息？总统说过有这么一个调查，谁在被调查？调查从哪里开始？再说一次，这将是一项整个联邦政府范围的努力。总统已指示所有机构，不仅在明尼苏达州，而且在加州审查联邦支出项目，以查明欺诈行为，并对所有实施欺诈的人依法进行最严厉的起诉。最后一个问题。谢谢卡罗琳。昨天是1月6日事件的5周年，但民主党人和主流媒体继续散布他们的大谎言，声称那是一场暴动，并且有警官在那天死亡。事实是，有4名川普的支持者在1月6日死亡，2名女性被1月6日的警察杀害。每个人都知道阿什利·巴比特被国会警察迈克尔·伯德冷血枪杀，但还有另一名女性，她名叫罗珊·博伊兰，来自佐治亚州。她被胡椒球击中，被催泪瓦斯攻击，最终被1月6日事件中的警官莱拉·莫里斯用一根棍子残忍殴打。拜登政府和主流媒体撒谎，并告诉美国人，罗珊·博伊兰在国会台阶上死于药物过量。他的家人现在要求进行调查，政府是否了解他死亡的情况，最终是否会进行调查。关于调查，我必须请您去咨询联邦调查局或司法部。很抱歉，我只能这么说。但是关于您刚才列出的所有事实，白宫昨天很高兴有机会创建了一个新网站，以便于美国民众以及在座的各位分享事实。我们知道媒体会大量报道1月6日事件，因为他们认为美国民众仍然相信他们的谎言，他们认为这仍然有助于他们针对这位总统的指控。显然不是这样，否则总统就不会在前年11月以压倒性的优势再次当选了。